有男子疑似是疲劳驾驶而酿祸了自撞路树。就在凌晨四点多，一名男子开车行经高雄鸟松区松义路，要来往仁武的方向时，突然自撞了路树，导致车头是严重损毁，前挡风玻璃也有大面积的碎裂，也造成了男子他全身有多处的擦挫伤。不过意识是清醒的，送医治疗。而这回车祸，男子自称是因为疲劳驾驶才会酿祸。